北京时间9月15日 NBA 发生了很多事情，其中最受关注的当然是 NBA 现在的几笔交易以及一些备受关注的球员的动态，还包括各个球队的新赛季备战的情况。在近日的前几个小时里发生了两笔交易，而最近诺天王也对新赛季发表看法，还有关于暴龙的消息。下面我们一起看一下具体的几个新闻。七个小时之内的两笔签约，一，沃尔啊兰威廉姆斯与篮网签下一份双向合同。北京时间9月15日，据 ESPN 名记阿德里阿沃纳罗夫斯基报道，消息人士透露，自由球员前锋阿兰威廉姆斯已经与布鲁克林篮网签下了一份双向合同，二铺科比西蒙斯已经与骑士签约一年。北京时间9月15日，据美国著名篮球记者沙姆斯查拉尼亚报道，消息人士透露，自由球员后卫科比西蒙斯已经与克利夫兰骑士签下了一份为期一年的合同。二，诺维茨基想要重返季后赛，不排斥替补角色。诺维茨基接受采访的时候表示，为了小牛队能够重返季后赛，自己是不介意担任替补的。而诺天王分析表示，自己新赛季应该会是替补，因为中锋位置有小乔丹，巴恩斯也可能被提到大前锋位置，而很多球迷都表示很心疼，毕竟诺维茨基已经在 NBA 打了20年，现在早已经到了退役的年纪，但是还在为球队做出贡献，甚至甘愿当替补。三，度假结束，保罗来到健身房进行力量训练。最近保罗结束了自己的假期，也开始为自己的新赛季做准备，而保罗这次练习的居然是力量。很多球迷表示，保罗之所以能成为 NBA 最好的控卫之一，力量训练也是必不可少的。而且有知情者表示，保罗的力量甚至不亚于很多 NBA 内线球员。而为了新赛季，同样是三旬老汉的保罗仍在训练力量，因此很多球迷也都说保罗这个消息厉害了。